接吻后，男人这么做，女人不仅不会反感，反而会爱你入骨。情侣之间不可能啊，不接吻的，吻得越多越真，感情也会越甜蜜越深的。特别是呢，在恋爱中的女人，是非常的渴望男人的吻。这不仅仅是爱人之间的仪式感，更是女人找到安全感的主要方式。毕竟在爱情里的男人，基本上都不太爱说情话，通常呢是用一些行动来表达的。有一些行为呢又太隐晦，而接吻就是最直截了当了。接吻的时候，女人自然是希望男人能够吻得越温柔，能抱自己抱得很紧。不管什么场合，只要女人有需要的时候，男人都能够满足。男人若是真心爱你，就一定会考虑到你的感受，会尊重你的方式的。第一点就是仍旧紧紧的抱着他，第二点就是再一次的亲吻一下他。情侣之间在热情的拥吻之后，很多的男人都会觉得已经够了，甚至是觉得已经腻了，就不在乎接吻之后还要做什么。事实上，人的感情啊，它不是瞬间变化的。就像你想吻他的时候，肯定也不是突然起意的，而是会有很多的细节作为一个铺垫，让这个吻变得更加的顺其自然。接吻之后呢，男人其实应该再适当的亲一下她的脸颊呀、额头啊。女人她是绝对不会觉得你是在画蛇添足，反而会觉得你很细心、很疼她。反而会让他爱你更多。第三点就是说一些赞美他的情话。今天我们的话题就分享到这里，喜欢我们节目的记得帮忙点击订阅、点赞，下期再见喽。